10月24日，吴亦凡抵达日本成田机场，他身穿条纹针织衫，顶着一头金发，戴着圆框墨镜，帅气十足。据悉，吴亦凡此次是携电影《夏有乔木》《雅望天堂》和《老炮儿》两部作品应邀参加东京电影节。10月25日下午2点，第29届东京国际电影节举行开幕仪式。日本方面除黑木华、苍井优、松山健一、小栗旬等为国人熟知的明星走上红毯之外，网红熊本熊也现身了，不知会给大家带来怎样的惊喜。对于国人来说，此次参加东京电影节的中国代表团也是星光熠熠，不容忽视。管虎、梁静、蒋勤勤、黄传承也将现身。想给你快乐。